雪兰莪本查阿南镇昨天晚上发生一起游乐场意外，两名女子和一名孩童乘坐游乐设施章鱼骑的时候被甩飞，重摔落地受伤。网络流传的画面可以看到一个章鱼形状的游乐设施不断旋转，其中一节车厢在旋转的过程时突然把三个人甩出座位，重重跌落在地，现场顿时传出惨叫声。瓜雪景区主任南丽表示，当局昨天晚上8:50接获投报之后，出动3辆救护车和消防车赶到现场，并将所有的伤者送往沙亚南医院救治，其中一名女子受了重伤，另外2名伤者伤势不明。警方将援引1995年雪州娱乐场所法令第6无执照营业条文展开进一步调查。